我觉得吉利现在要发展成真正的人民的吉利了啊！就这一台车是不是能满足你们的消费心理？大家都叫它人民的七系啊，或者说杭州湾七系，就是因为这一圈镀铬和七系真的非常的像，整体的外观设计，说句实话也奔里奔气的。这台车星耀7，它的定位是一台4驱中级电混轿车。其实放在以往如果说4驱和中级的尺寸拼在一起，在燃油车，那起码这个价格往30万以上走了。但这一台车的价格，你们可以猜一波，值得期待。整个前脸很长的一个贯穿的灯带，确实在晚上的时候配合这个灯的气场还是挺强的。另外还有个小巧思啊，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就是传统的车不是在前面你们都能看到有块黑色的嘛，那个呢是一个毫米波雷达。那这一台车放在了这个银河的 logo 里面，所以说这个银河的 logo 的材质是叫镀铟材质，那这一块是镀铬，这是镀铟，它们俩材质是不一样的。因为铟它是可以100%穿透的，不会影响毫米波雷达的工作。这个外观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特别侧面的这个线条，包括配合这个多幅的轮毂，整体颜值是到位的。轮胎是用的马牌的235/45/19这样的一个尺寸我觉得多幅很好看。然后另外要点赞的就是传统的门把手，其实大家对于用车的实际的需求还是希望它好用就可以了，真的风阻系数并不一定是刚需。然后配合这样的一个镀铬饰条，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包括门把手上也做了一定的拼接的处理。车长呢是4958毫米然后轴距2852毫米，整体的空间表现还是不错的。来到尾部，还是他们这样子的一个标志性的设计语言了。这样的一个尾灯，主要给大家看一下后备箱的一个空间。小蓝灯是有的，千里浩瀚 H3的支架的解决方案，整体后备箱的纵深是做的非常的深，整个开口其实也做的比较大的，所以说取放行李还相对比较的方便。有一些轿车它的开口其实就是到这儿。所以你明显会觉得这一台车它的这个横向的开口做的特别的大，同级别可能很少见的配置就是电动尾门了。我觉得这个一直对我来说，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车它可能价格并不贵，但是这个是使用频率非常非常高的一个配置，所以我觉得加上以后真的会大大的提升使用的时候的一些感受。来到内饰你就会感慨，现在的国产车真是太厉害了，卖的便宜，配置又巨高。原来要是放这台车的配置真的不敢想那个价格。咱们挨个的来说首先就是它的前排主副驾还有后排2个位置，通风、加热、按摩全部都有，还带臀部按摩。音响呢是16扬的，然后是无界之声大师版，所以说整体的音响应该会比之前的更好一点。还有，真的吉利是非常挺纯的。我之前吐槽这个方向盘吐槽了很久，因为之前不是上下对称、左右对称嘛，银河的 logo 也是对称的，所以经常打着没有回正，自己都没发现。现在方向盘呢变成了这样我觉得不管是审美还是功能性都比之前更好了。上面依旧保留了实体的按键还带了3档的方向盘的加热，然后这一回还增加了一个东西叫实体化的伊娃，其实就和未来上的 Nomi 很像我们试一下。嗨，伊娃，我在呢。它会有一些表情互动，还会有转头，这个还是挺有情绪价值的一个东西。所以银河真的是整个大吉利的亲儿子，很多很好的资源都是给了他的。另外就是这个车机Prime Auto 的，它也已经升级到2的这个版本了。实际到时候上市交付，可能你们拿到手的是2.4了或者是上下这样的一个最新的版本。然后像这个小窗包括会有些动态的桌面效果也都是有的。怀档的换挡机构这边呢，50瓦的无线快充带风冷，这是一个施华洛世奇那样的一个防水晶的材质，所以说整体耐磨耐久，整体的效果都会更好。保留了物理的按键，2个杯托。咱们一镜到底展示空间这个是我的驾驶坐姿，然后我们去2排中级的轿车，然后整体它的空间其实真的是足够大了。你看
这么多。然后整体呢，它的这个头部空间，我觉得也是 OK 的，因为像这样的轿车，其实头部空间对于大高个的男生可能会有点局促，但是它这上面是有做一点点的往上掏的这种感觉。我反正1.7米的个头，然后还有2拳不到的距离，这个大家自己评判。然后上面是带天窗和物理遮阳帘的，所以它整体我觉得从设计的维度，它会更偏传统用车，或者说以往合资的这些用户对于车的一些比较传统的需求。然后另外值得说一下，就是以往的4驱嘛，因为有物理机械的这个传动轴，所以大家普遍遇到的燃油车上的4驱的问题，就是这中间会有个很高的地台。但是现在因为是一个电4驱了，所以说中间是一个纯平的，那哪怕我坐在中间这个位置，腿部也是比较宽敞的啊。还有呢，就是刚刚咱们说的什么座椅通风加热按摩呀，也都是有的。另外要说一下，它是一个 GEA Evo 的这个架构，大家知道，银河 M7、银河 M9都是 GEA Evo 的这个架构。那它在这个底盘的布置等等的维度，其实可以让这台车前后的这个轴荷比啊，可以接近50:50，所以这一台车的动态应该不会太差。这个架构下 ，M7还有 M9都是路特斯的团队去进行调教的。你看这个资源整合多么的厉害。然后这边放下来之后是有这样的一个扶手的，设置了一个杯托，包括通风加热按摩。但是我目前感知的就是，提个小意见啊。现在它是一个触控的，它会有一个声音的反馈的，如果加一个震动反馈会体验感更好一点。这边是有个小桌板的，包括副驾老板键也都有。这儿呢写了 EAWD 啊，它是一个电4驱，然后综合的这个功率是312千瓦，5.4秒的0-100加速。如果你们对于312没啥概念的话，那其实放在传统燃油车里，差不多就是一个3.0T 的动力的这样的一个功率。那另外呢，就是悬架这一回也挺猛的啊，给它了一个前麦弗逊后增强型的5连杆，并且 FSD 可变阻尼减震也用上了，所以说是下了一点血本的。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刚刚咱们说的强动力，但是往往在传统的这个4驱的车型里，强动力和低油耗是很难做平衡的，因为动力强了，油耗一定会随之增加嘛。但是在它上面5.4秒0-100加速，但是官方给到的是一个2升的油耗，那具体跑多少，大家可以在这个，如果你们是银河的车主，可以在评论区跟我留言，咱们互动交流一下，到时候我们在动态的时候也可以进行一个实测。好，最后呢就是说一下，官方现在给到的这个价格段哈是15万级别，但是实际上是肯定是会有惊喜的，你们可以猜一波。